家好，我叫林永敦，我今年七岁，我来自台湾，而且我是闪电手给贝人。你好活泼好动哦。刚才你说是闪电手什么？叠杯人。叠杯人？什么叫叠杯？等一下表演就知道。哦，你还要表演啊？对啊。好的，来，有请工作人员。先来慢的。这是慢的呀。嗯。好，接下来来变快的，预备。哎，好完美！还有更难的吗？还有啊。你是要黄杯子吗？不用。那再来一遍难的。这塞口。啊、哦、好。前面363，中间66，最后111，又回到363，就这样。再来一遍快的。小心别摔下来。还有更难的吗？有啊，就是你手上这个啊。把这个拿。好，我是你的助手。双色塞口。来个快一点。要稳重一点。他纯属自嗨型，他自己很高兴。还有吗？还有什么花样？你看看我们几个人谁有这样的潜质，愿意收两个徒弟吗？来学一下，教他们几个简单的动作，可不可以？可以。就这四个人，随便挑两个人。谁？啊，你啊，他是笨的还是聪明的那种？不知道，等一下他就说。这边再挑一个。年纪大的那位是吗？嗯。好，来，来，你教他们一个简单的，让他们来学一下。333。对对对。教他们最简单的啊。先顶端拿一个杯子放在两个杯子的旁边，然后这个杯子就盖在上面。嗯。两个都，这其他两个都一样。嗯。然后这手直接滑下来，这手再盖上去。啊。其他两个都一样。啊。如果练习惯的，可以用一只手。啊，我们请这个曲伟叔叔先来一下，好不好？看他笨不笨啊。你就不要站在上面了，行吗？你就等这两个灯亮，你离开他就开始了。就别不要，他就不计时了，他这个水平没法计时。预备起。8秒。你已经没得救了，来来来，阿蒙老师，你已经没得救了啊！我先演习一下，看。来，你先演习一下啊。对对吗？可以啊。对，对，对。可以吗？可以。再从这边来，是吧？嗯，对对对。能快一点吗？再快一点。预备，开始。哈哈哈哈哈哈！倒了。啊。5秒可以啊，不错不错不错，你来来来来来来，谢谢阿蒙老师，你点评一下他们俩谁摆的好啊？啊，他摆的好，他好在哪儿？他一学就会。你这个叠杯叠了多久了呀？大概叠了2年。拿过冠军吗？拿过。什么冠军？333、363塞口都有。
我在德国已经打破世界纪录，杰出2.2，就是现在世界的最好成绩。啊，来祝贺你，祝贺你，祝贺你啊！谢谢。来来，还有啊，还有。还有什么？就是我的爸爸妈妈还没上场。我知道，我待会儿会请他上来的。哎，你看你这个世界冠军担心的事儿太多了。来，把道具先撤了。今天爸爸妈妈来了是吗？对啊。邀请他上场，把他们喊出来，好不好？好。他叫什么名字？他们？等一下，他们出来说名字就知道。我们有请永登的爸爸妈妈。爸爸妈妈，请出来。我去接他们，去接他们。领着我们出来啊！OK， 我们站这边好了。你好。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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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自我介绍一下。大家好，我是灯爸林佩腾。大家好，我是灯妈尤佳莹。这个，这是个稀有品种啊！是啊，爸爸妈妈，全世界就这么一个而已。对对对啊，他怎么这么调皮啊？我也很好动啊。对他就是，我就让他放养式，就让他就这样起来了。但是你们是怎么想着让他来玩叠杯的运动的？其实我们并没有太想要让他去发展哪一类的才艺。其实他是自己看着平板电脑上面发现到这个东西。对，他4岁的时候，然后就看到这个平板电脑上面有这个东西，就开始非常的投入，非常的有兴趣，然后就开始完成这个样子。他这个最好的成绩是拿过什么奖？他在5岁的时候，他打破了世界纪录。那后来又陆续的参加了其他的比赛，比方说冬季公开赛，还有国际叠杯亚洲赛，还有去马来西亚比赛。他后来也持续的又创造了其他不一样的世界纪录，一些花样，是很有天赋啊。其实我觉得每一个小朋友他们都有机会成为天才，只是说后来我们在他们长大的这阶段过程中，我们很多大人会把认为说对他有益的才艺灌注在小朋友身上。其实他今天玩这个叠杯，我们并没有说特别的去说引导说啊，你一定要去学音乐、美术或是其他的体育。我们完全依照他喜爱的，尊重他的天性，对，尊重他喜欢的一个项目。一句话来形容你的儿子，你用什么话来形容？善良，善良。对，其实我们夫妻都对他没有什么期望，就是说希望他能够善良，然后天天开心快乐就可以了。其实人生我们没有什么大目标，人生苦短，快乐就好。对对对对对对，所以他都一直很快乐。永登，今天的幸福心愿是你的心愿还是爸爸妈妈的心愿？我的。你的？那我们自己把它说出来好不好？上前一步，说出你的幸福心愿。我希望我的叠杯能够带来更多小朋友的欢乐趣，还能让我还可以教更多小朋友。好，谢谢。你从什么时候开始有这样的一个心愿的？大概五几岁我都忘了。你那么小就有这么高尚的情怀了？我4岁开始学。那为什么会在4岁的时候有这样的想法呢？是因为发生了什么事情吗？其实说实在，他刚才是因为他很小就让他看那个平板电脑上面的视频，那他因为有时候东看西看东看西看，当然叠杯也是从这边看过来的，那他有时候会看到说，哎，爸爸，这个小朋友怎么肚子这么大这么鼓？那他是不是吃太撑了？我说他反而不是，他是因为没东西吃才会肚子变得那么大。然后有时候他会看着视频上面一些小朋友会有一些报道可能就是没有失去的爸爸妈妈，然后在那边哭泣。他说这些小朋友好可怜。那他说他会叠杯他说他想要去教他们，然后以后有更多人可以陪他玩叠杯。其实他的想法是很单纯的，但是他不懂得说他这样子的一个举动是一个帮助别人的行为，他还不懂。
但是他的想法是很单纯，说他想要让他们学到这些东西，然后以后可以更快乐。我还真挺羡慕他的快乐，他完全是一种天性的释放啊，无拘无束，跟你们爸爸妈妈的教育是的确是相关的，非常好。所以我们达令 APP 想助力他这个快乐，让更多的人快乐。我可以做两件事情。第一呢，就是宣传这个小朋友，宣传他从事的这项这叫竞技也好啊，算是一个爱好也好，宣传这种快乐的精神。第二一个呢，我们可以帮他出一些差旅费，对吧？因为到各地嘛，去让那些小朋友快乐，一定路上是要花钱的嘛。这事儿我们办了，啊，活动费用赞助，对，谢谢。好，你刚才的幸福心愿是你希望用你的这个叠杯的这个方法去帮助那些没有爸爸妈妈的小朋友。那这个呢，我们可以尝试助力一下，因为我跟我先生呢，我们两个自己做了一个公益基金，叫枫叶计划。我们长期呢去帮助一家孤儿院，我们首先愿意用我们的资源去跟这些学校沟通，跟永登一起玩一下，这个是第一，这个是我们愿意去尝试做的。谢。那么第二呢，我们那个营老文化的一个战略合作伙伴叫快乐玛丽，是一个来自于美国的一个鞋履品牌，所以我们希望能够送给你们全家一套家庭的鞋子，希望你们能够穿着我们快乐玛丽去到更美的地方。好，谢谢。大家都看到了，小灯灯非常有意思。传统的家庭可能会认为他多动，我觉得相对比较心智成熟的家庭会认为他比较天性。因为我是做心理工作的，所以我是觉得他之所以这么快乐，深层次的原因是因为他内心的很多的一些带有攻击性的这样的一个能量被他所喜欢的事物给转化了。是。一般我们看到很多多动症的小孩子，他具有很强的破坏力，很多的逆反，实际上呢是因为他的那部分能量没有得到合理的释放，他压抑之后他必须要进行去释放去反抗，而产生一种破坏来达到他自己能量的一种平衡。但是我觉得小灯灯呢，也许可能是天性，或者是偶然，或者是父母给他更好的环境，让他发现了这样运动，而这项运动非常合理的，而且充分的能够把他的这个多余的能量给他释放掉了。其实我觉得我听到对面老师讲有关于去孤儿院的事情啊，我一直都想要去一下孤儿院，然后去能够帮他们做一些什么样子的事情。所以如果接下来我策划了一些东西，那我也希望能够把灯灯能够把灯灯这样子一个才艺这样子的项目能够集结在我的策划的整个案子里面，然后让我们一起去，不管是在北京也好，或者是在其他外地的城市也好，去帮孤儿院的一些小朋友来做一些帮他们能够让他们更加快乐的一些事情。但是我觉得两位，就灯爸还有灯妈，你们两位啊，就是你们两位对于教育这方面的话也有自己一些想法，所以我也希望说你们能够把这样子教育的一些想法能够传达给更多的一些父母朋友们。所以对，加油，谢谢你们的教育。谢谢那么可爱的小灯灯。谢谢、哎、小灯灯的幸福心愿大家刚才也听到了，这样的幸福心愿我觉得投票可能只是一个形式，但是为了让小灯灯能够感觉到大家伙都在支持他，我们还是拿出手中的投票机，请投票。来瞧这边，看这边，好紧张的嘛。阿哥，加油！啊，耶耶！好，超过了200票。在门后面是什么呢？来，请开门。喂。哇！耶！来吧。好了。来，两位自我介绍一下。你好，我是来自汕头育新的陈志雄。大家好，我是来自汕头育新科技玩具实业有限公司的王秋莹。我们公司主营的产品就是这些数叠杯，还有魔方类的益智类玩具。那么，数叠杯是一项比较好的运动，它不单纯是玩具，可以锻炼孩子的手眼脑协调能力。所以我们也希望通过我们的努力，可以把这项运动推展到全国范围内，让更多的人受益。
那熊永登其实他小小年纪龄有这个愿望，我们特别的感动，所以我们也希望说在接下来他的各种活动，去教小孩子玩的各种活动中，我们公司会大力的去支持他。我们也希望说接下来有一些机会，比如说像去孤儿院或者贫困山区一些留守儿童，可以教他们，给这些孩子的童年增加一些快乐。很感谢有陈总这样的厂商能够生产这样的健康益智的玩具，让很多孩子们能从那些网游啊或者一些不健康的一些游戏当中脱离出来，玩这些能够健智健脑的游戏。永登，这杯子跟你的杯子有什么不一样啊？就颜色不一样。喜不喜欢？喜欢。以后带着这个跟别的小朋友一面玩，给他们带来快乐，好不好？好。那赶快谢谢，赶快谢谢陈总。谢谢。他不知道陈总是谁。谢谢陈大哥。谢谢陈大哥。哎，你看他叫谢谢陈大哥他就愿意，陈总都觉得不愿意，因为太商业氛围了啊。谢谢陈总。我拿三个。感谢闪电小快手林永登小朋友带给我们的精彩叠杯表演，愿他能够再接再厉。